看看这个风景多美，羊群在悠闲的吃草。这个路边有红毛榴莲，我跟我老婆过来摘。这个就是红毛榴莲，长在路边的，随便摘。没人要，没人摘，要不然我说这边老天爷赏饭吃。路边摘一个就能填饱肚子。看看，有点硬呀，没熟呀。树上有熟的，这个没熟的，放几天也会变甜，变软。太肥了，根本上不去。小的时候也没上过树。啊，我要打电话，弟弟。弟弟可以吗？可以。这个。这弟弟听懂。我不行，那个袖子断。行。Ya, ada gulin. Satu. Ketahuan. Yang dua kepalamu kan matang buka nih. Agak bro-bro ketahuan deh gitu gitu. 啊，这个熟了。这个也挺大。Sini, wis.这里有个盒，这样式的。啊，这个东西甜甜酸酸的。老婆先吃。种子是这样的，甜酸的口感，有点香味儿，好吃。它的正式名叫刺果番荔枝，酸酸甜甜的。免费的红毛榴莲，我爱吃。